同款嘛是会当食好料的无负担。继续来看到台中的大坑，荷兰俄罗斯台中市的后花园，为了要来推广大坑的料理，特别邀请在地餐厅业者撒百岛宴，有翁仔鸡、东仔米糕，也阁有笋丝海产鸡，拢总在出的料理。一道本来8,000块，即嘛免5,000块就食会到。新历9月23开放，予大家注文，短短2天内100道随互人注文了了。 真香的汤头加上澎湃海产、虾仁、加辣鱼、金光肉，佮加入笋丝，互鸡食起来口感变化更加济。你讲温泉饭店的这出笋丝海产鸡，用到大坑在地特产笋仔，各种的海产佮笋仔配合甲真斗搭。另外，佫会当代表大坑的店东东乌圆。 乌圆甲番薯圆食起来 Q 弟弟，蚵仔糕香香甜甜、绵绵松松，是百岛宴顶的唯一一出店咯。大坑相款的头家联合办一个大坑百岛宴，所有的都知识拢利用大坑的特产食材来做特色料理，上大惊小。头一出就是翁仔鸡。掌声来一下，有我们大坑第一位的殊荣啊！ 另外，像讲名庄德公饭、龙蛙兼鸡卵糕、潮州卤水、樱桃鸭，拢总在出料理，互你唔免塞车一间一间去找，一届就会当全部拢食到。唔过，干那限量100道，一道爱8,000块，这届优惠唔免5,000，2天就全部拢封订完。10月25日哈，在我们大坑金补库的停车场哈，这边重新恢复来举办。叫你一地当的时阵，大坑在前真严重，经过真侪年的定建，过去少年10几多年拢有办大坑情人宴来请游客，不过4年前煞停办，这届让4年重新搁办在地料理百宴，互人搁一届感受到大坑办道热闹的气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